的观点是，闪电狼的这一波进场反而比较像是全市体系的路线。瞬间倒地，还有谁？再来，这边莫云再起来，旁边的严明又倒了，还有谁？第八，是不是？来不及啦！局势了 ，Kemo 在穿上衣服中的往前一个 dash， 背上 Baker 就有麦头，再来打掉了 Namo， 都在一个带走了 Jeff， 那双骨都倒地了。出都有大绝，这一边直接拔刀开砍，这边一刀两刀先剁掉对方的豪哥，中了再砍掉对方的中打，再砍对方的技巧，一刀就是三只，二十的原势不是盖的这。再杀你的第二名辅助阿妈也倒地了，贝克杰克再度秀了一手，拜托他再出手炸掉对方第一把的机甲中。下高打低的优势，就看他闪电狼要怎么突破。进球大绝，哇，全部推下去，这边破阵的效果非常的漂亮。我们一波屏障，这边要交保护了。和尚这个保护交的非常的及时，哇！这边二手遭到对方威斯勒追击，中了中了，这边左右狂射，对方二手只好做撤退。保护都交的情况下，反而是 ART 这一边再交了一个保护，后手保护闪电狼，只要好好的保护住这边，被跟 Jack 打掉了 Jeff。左键再一点，对方的路西欧被套了分的制作情况下 ，Pablo 回缩，马上又被收掉了。威斯勒这边开大绝，把他那边给打掉 ，ART 断奶了，这边剩下一个点上的。原是爬墙，直接被撞死。左键追击的地方是目标，是对方的温斯顿。温斯顿倒地了这一边，哇！再带一个 DN 也倒地。温斯顿拔刀，哇！炸两只，炸两只，而且温斯顿还有刀可以帮我炸掉了。温斯顿这边点上三打三的局势，温斯顿往前做跳跃。贝克杰克要 carry 世界了吗？左键狂点，对方的和尚快死了，可以帮我爆甲，跟对方阿纳摩在 power 这个硬破屏障。哇！人数没有人卡车，两秒钟的时间，贝克就被推开来了，没有人陌生 overtime， 被炸死。Singer 开着这个保护，超凡路生这边硬是挡着状态下面，路修在后面想要接队友来，那这边的话没有人跟上，好给点，不然 overtime 开起来，就结束了，没有人卡 overtime 的点过来，没有呀、哎，恭喜 ART。粉丝的闪电狼的梦想，区区4-0，直接带到闪电狼，拿到了我们的冠军宝座，把画面交给相扑女神。